法师好，台长好。感恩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摩诃萨，感恩大慈大悲卢俊宏台长，您好，谢谢。我个人呢，今天来呢，是为了要问我的这个身体健康，因为我在13岁的时候啊，我跟我妈妈从屋顶上掉下来，那导致我这个颈椎啊，左边的颈椎啊，第二椎受伤。那当时是因为呢，耽搁这个复健治疗的时间，那我一直在忍耐，那到现在他还没有彻底的。就是治疗复健好，而且他就是限制，就是说他让我就是在这个修道上还有在弘法行上上面呢，觉得有些要受到限制。那我希望说能够透过这一次的那个机会呢，请卢台长呢能够指示我说，你是几几年属什么的？是民国51年，我是1962年生的，属虎的。啊，当时摔得很厉害，这个整个等于摔断了一样。现在这个地方啊，短掉一小节，所以你的头啊，这个地方啊，左面啊，整天不舒服的。你要注意啊，你的心脏也不好，心脏，心脏也不好。你有一些啊焦虑症，你对很多事情都非常的啊忧虑，啊，就是非常的着急，不管碰到什么事情都会挂在心中，时间很长。我就觉得你应该很多事情应该放下，因为我现在看你这个图腾呢在飘啊，这个图腾在飘，但是呢一会儿上一会儿下，一会儿上一会儿下，就说明你有时候很想得通，对自己的身体有时候很想不通。你除了心脏颈椎，你的腰椎也不好，那个右腰，对，而且你可能有肾结石，你的肾脏有结石，所以你小便不是太好啊，有时候啊尿频，有时候尿急，有时候呢小便憋半天尿不出来，你要特别当心你的肾脏里边有泥沙样的小石头，明白了吗？我明白了。你经常会痛，实际上当你小便小不出的时候，这里腰右腰就会痛，实际上是你的肾结石啊，不是一个大事情，但是呢要当心啊，怕尿出血就可以，就怕这个问题，你要多喝水，大量的排泄，大量的喝水。好的，好吧。还有你自己要注意你的视觉，眼睛啊，视觉啊，看啊，看眼睛，视觉看东西有一点点啊，有一点点就是觉得空，这个空呢不是完全修的空，这个空呢是感觉呢让人感觉呢有一点好像啊似是而非的，好像觉得这个世界怎么虚的，但是呢这个心态呢又不是说我看穿了虚的我要积极的上进，但是你看穿了虚的之后呢，你就会慢慢的有点懈怠，有点放不下，这个一定法师要注意了。是的，好吧。还有你的颈椎也有问题啊，颈椎啊，刚刚我看你的颈椎，还有你的心脏病跟你的家族里边爸爸妈妈或者爷爷奶奶有心脏病有关系，所以你胸闷气急你一定要当心，而且你的脚发冷啊，脚很冷啊，啊，我现在跟你讲我都能感觉你的脚特别冷啊，
所以你要特别当心，其他的都没有什么，你心中有一件事情放不下，你自己知道，我觉得你应该放下，不要一天到晚挂在心中，会伤你很多，好吧？并不是身体，一件事情放不下，我觉得你应该放下，多念念心经，多求观世音菩萨慈悲。观世音菩萨现在是管我们这个世界烦恼的，所以很多人，你们记住了，凡是心中有烦恼，就要念心经，求观世音菩萨。很好的。你现在把眼睛闭起来，我帮你稍微治一下脖子，好吗？好，你觉得动动看，你觉得这个脖子舒服一点吗？差不多。有点热吧？差不多。我告诉你，我刚刚已经把一朵小莲花放到你脖子上了。好，感谢台长。你不出几天，你这个脖子很快就好了。但是我希望你经常念大悲咒，然后手要搓自己的脖子，好吗？还有要放下一个事情，可能就是心中有一个挂碍，一定要放下来，影响你的身体，好吧？你自己都知道要放下，学会放下。请问卢台长，这个是不是我这个受伤跟那个无形的这个是不是有关系啊？你说灵性当时受伤是不是有灵性？是是啊，是不是啊？你刚刚我听你说是三岁，我觉得你是十三岁。十三岁，对。我告诉你，摔下来不是太高，但是摔的位置不是太好，当时家里房子里有要经者，听得懂吗？听得懂。你们家里那个时候就经常有声音，你应该不知道你还能回忆不回忆，这个你摔下来不久，你们家里就有一个人病倒了。那是我吗？对。这个灵性没搞倒你，就搞你妈妈去了，听得懂了吗？很厉害的，本来把你妈妈弄走之后，她要回来弄你的，只是你因为可能后来有这个愿力，或者出家愿力啊，或者你前世有修，她就没办法弄到你，所以自身的能量非常重要，有大愿力的人鬼都不能碰，大家听得懂了吗？你好好的念经，好好的求观世音菩萨净瓶水加持，多喝点大杯水，我觉得你这个都不是问题，你最主要的问题心中还是有一些忧郁，你一定要放开。好的。你总是觉得很多人对不起你，实际上这也是一些前世的冤结啊，的确有很多人在嫉妒你，对你自己一直有一个怀才不遇的感觉，我告诉你，你是有才，但是你才外露了，就会惹别人来嫉妒，所以最好要低调，等到有缘分、有机会的时候，你一定会，菩萨会给你更多的加持，让你穿出来的。至于你脖子这个病，你不要担心了，台长刚刚把小莲花都扎在你上面了，没几天就好了。好，感谢台长。好吧，是是。那请问台长，那我按照这个这样子的话，是不是就是每天的功课，包括这个念诵小房子这个四大组合，还有放生啊，还有每天的功课，要怎么如何做呢？我觉得你大悲咒要念
四十九遍。每天吗？哎，然后心经念二十七遍。礼佛念三遍，你可以念金刚经一遍。这个都是每天吗？每天。是。你一定要功课做，你功课做的太少，你本身的能量不足。是。哎，一定要加强自己的能量。就是念小房子的人，每天自己都要念基本功课。如果自己功课念不好的话，你很难念出小房子的质量好。所以叫自度度人自修，所以你一定要好好的念，有时候要把自己啊静下来，好好的念一个小时到两个小时一天，然后接下来你再念其他的经文，效果会很好的，好吧？那卢台长，那我是个需不需要放生呢？放生可以啊，你要放生的话随缘吧。你可以每一次放50条、100条都可以，我觉得你应该放。我觉得你人很有那个佛缘，而且呢有一些文采，你这个人有文采，嘴巴也其实挺会讲的啊。其实你也有一些信众很对你很好，跟着你，只是你不能忧愁，只是你不能挂碍，你一定要放下师父给你的这个提醒。好不好？感谢台长。好。那就这样。我感恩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感恩卢。谢谢。